同学们，大家好。我们都知道，1869年门捷列夫他发现了元素周期律。元素周期律的发现可谓是展开了化学史上的新纪元。元素周期表就是元素周期律的具体体现形式。这节课我们将对元素周期表的结构展开复习。这就是一张元素周期表，在同学们的每一本化学教科书的背后都有这样一张元素周期表。我们对元素周期表进行这样的分析：元素周期表的横行叫做周期，竖行又叫做族。元素周期表一共分为7个周期和16个族。首先我们看一下元素周期表当中的周期，前3周期也就是1、2、3周期为短周期元素，因为这3周期所含有的元素种类比较少，其中第1周期只有2种元素，就是氢和氦。第2周期和第3周期分别有8种元素，短周期元素也就是前18种元素。那么前18种元素，它们在周期表中的位置，大家要非常的熟悉。我们要会清晰的说出前18种元素它们的原子序数。4、5、6周期叫长周期，长周期也就是周期当中包含的元素种类较多。第4周期包含了18种元素，第5周期仍然是18种元素，第6周期有32种元素。第7周期目前我们也把它归在了长周期的范围当中。第7周期又叫做不完全周期，因为现在我们只发现了第7周期当中的26种元素。用发展的眼光看问题，如果第7周期发现满了的话，也应该有32种元素。周期数和原子结构有怎样的关系呢？元素所在的周期的周期序数应该等于该元素的原子的电子层数。下面我们再对周期表进行纵向看。纵向看，元素周期表分为了16个族。这16个族有主族，有副族，有8族和0族。主族元素，第1主族、第2主族、第3主族、第4主族，一直到第7主族，一共7个主族。副族是从第1副族到第7副族，7个副族。还有8族。8族它很特别，我们要注意，它既不是主族，也不是副族。在主族元素的族序号后面呢，写一个大写的 A； 副族元素的族序号后面写一个大写的 B。这个族序号呢，我们写的都是罗马数字。而8族元素既不写大 A， 也不写大 B。8族元素自成体系，它既不是主族元素，也不是副族元素。8族元素的典型代表就是排在第26号的铁元素。还有0族。0族呢，我们又称之为是稀有气体元素，包括氦、氖、氩、氪、氙、氡6种元素。副族元素和8族元素共称为是过渡元素，位于周期表的中间部分。周期表的族序数，尤其是周期表当中的主族元素的族序数有怎样的规律呢？这就是主族元素的族序数等于该主族元素的原子的最外层电子数。总的来看，周期表当中的周期一共是7个周期，我们称之为是3短3长1不全。当然，第7周期的不完全周期也可以归为长周期。族又分为7主7副8和0，一共呢是16个族。
另外呢，还有一些族有别称，比如说第一主族称之为是碱金属元素，当然得除掉氢元素以外，第一主族和碱金属不能画上等号，第一主族应该是碱金属和氢元素。第二主族的金属叫做碱土金属元素。第二主族所有的元素均为金属元素。我们看一下，第四主族又称为是碳族元素，第五主族又称为是氮族元素，第六主族称为是氧族元素，第七主族称为卤族元素，简称卤素。卤呢，其实就是成盐的意思。还有磷族元素，我们刚才提到过了，又称之为是稀有气体元素。下面我们再看一下周期表当中从左到右族的排序。这16个族7主7副8和0，从左到右是如何排序的呢？分别是最左边的第一主族，接下来第二主族，再接下来是第3副族、第4副族、第5副族、第6副族、第7副族。8族占了3个数行，第1副族、第2副族、第3主族、第4主族、第5主族、第6主族、第7主族，最右侧呢是0族。从左到右族的排序，我们简单的称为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0。1主、2主，随后是3副，1副、2副，随后则是3主。每到3的时候呢，我们就会发现是主副族交替的。我们再看一下族和周期有怎样的关系呢？请大家仔细看一下周期表的结构。我们发现主族和邻族由长周期元素和短周期元素共同构成，而副族和8族则只由长周期元素构成，短周期元素只有主族和邻族。长周期元素则既有主族又有副族，既有邻族又有8族。请大家要熟悉周期表的轮廓，这个呢就是周期表的轮廓图。我们把周期表的轮廓呢分为4个区域，我们看一下黄色的区域，也就是第1主族和第2主族。中间的蓝色的区域一共呢有10个数行，是7个副族和8族的3个数行。这个区域呢我们称之为是过渡元素。过渡元素的特点全都是金属元素。第3个区域，红色区域。红色区域呢，我们看一下，一共占有5个数行。这5个数行就是从第3主族到第7主族的5个数行。最后一个区域，绿色的区域，就是6种邻族元素。在周期表当中呢，有这样一条阶梯线。这阶梯线呢，跨越了这些元素，那就是硼和铝、铝和硅、硅和锗、锗和砷、砷和锑、锑和地、地和钋、钋和氦。那么这条阶梯线呢，又称之为是金属和非金属的分界线。我们可以在分界线的2侧找到一些半导体材料。在考试当中出现过这样一道考题，说在周期表中画出阶梯线。有些同学呢只是注意了阶梯线的右半侧，而遗忘了阶梯线的左半侧这一小段，就是氢和锂之间也有这样一小段的阶梯线。大家要会回答这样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在周期表当中有18个数行，如何容纳16个族呢？那就是8族元素占了3个数行，这就是18个数行却只有16个族的原因。第2个问题，周期表只有18个数行，如何容纳第6周期的32种元素，
以及第7周期的26种元素呢？我们还知道第7周期如果是排满了的话，也应该有32种元素。这个问题的原因呢，就是第6周期的第3副族这个部分，其实容纳了蓝系的15种元素。相应的，在第7周期的第3副族这个位置呢，也是容纳了阿系的15种元素。这样的话，就多出来14种元素，就可以将第6周期的18个数行容纳32种元素了。好，这节课呢，我们复习了元素周期表的结构，周期表当中蕴含的规律更加的重要，那就是元素周期律。下节课呢，我们将复习元素周期律的有关知识。好，同学们再见。